同样都是赛车游戏，为什么摩托比赛更刺激？那兄弟们，今天我们是一辆摩托杀手，大家能猜出我是哪一个吗？没错，就是骑着摩托车这个啊，戴着头盔的，可能不好猜。好，咱们比赛开始，摇车起步啊，这龙头摇得越快，起步就越快。通过转向来增加摩擦力，你们就学吧，这起步技术。但咱们手速还是慢了点啊，起步没摇过他们。哎，弯道超车。好，这里有个跳台，来一个特技。哇，好帅！不是这群哥们儿都不做特技的呀，直接开过来，那多没意思啊！但还是没我快。再来个前空翻。哎，我操！还好戴了头盔啊，没事没事，就排名掉了一点啊，没关系啊，只要车没问题就可以了。咱们还能继续比赛。这群人的胜负欲有点强。他们都不做特技的啊，起飞就管着陆就完事儿了。这样的第一名是会被看不起的。咱们先把速度提起来，我这车极速180。好，这前面弯道有点多了，咱们先跟着他们跑一下。哎，真想掏出一根棒球棒啊！我去，可惜我身上没有棒棒。咱们文明参赛的。好，追上来了，压弯儿，压到明白吗，哥们儿 ？OK， 来到了第一梯队啊。继续压弯儿，好，氮气，先把速度怼上去。前面有个跳台，咱们继续特技。好，空翻，帅！这群人不做特技啊，就算跑到前面我都看不起他们。这样的第一名是没有意义的。咱们得攒下氮气啊，不然待会儿还追不上他们了。因为咱们后空翻是会掉速度的。好，这里稳一手，斜着甩一下，哎。这就给他超了，我现在要积攒一下优势啊！前面再有一个跳台，我就要来个前空翻了。刚刚那个前空翻居然失败了，应该是坡度有问题啊，起飞角度不够。这后面应该还会有跳台的，现在进度才50%多，咱们领先着啊，这也能带来一点容错。OK， 2秒。好，我看到前面有个跳台了，先把速度拉起来，准备。前空翻！哎呀，不是兄弟们，我怀疑这游戏没有前空翻，不是我做不出来，有问题。不翻了，不翻了！我去，感觉再翻要翻车了。这群人不做特技的，这飞的就过去了。不做特技，你飞这个干嘛呀？我直接走这儿呗，这不是更快吗？我一下就给他们追上了，跟我玩脏。这里还有一个跳台，我还来个后空翻，兄弟们！哎，8成，后空翻之王，落后不多啊，还有10%多的进度，咱不能乱来了，留一下氮气，留一下氮气。前面这几个都是胜负欲比较强的。哎呦，就你有氮气是吧？走这里，飞什么啊？还飞这还飞？你给我坐下！嘿嘿，跟我玩？不做特技还想拿第一？俺不同意！